来，请各位同心起立。今日大家坐，各位同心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好不容易哈，终于到了，搁上过两点钟够以后哈。就看等于很甜蜜的家园。稍等呢，咱有迄个做计程车有六只，啊，我希望讲吼，啊，买高铁、买台铁的吼，啊，联合，吼，联合的时阵，安尼较省钱啦。哦，啊，那三个、四个坐满的时阵吼，啊，就来出发。啊，买高铁的台升落去吼，当然爱翕相啦嘿。你唔通一个欢喜无翕相吼，啊，逐摆拢会闹到一两个吼，啊，再来讲哦，啊，拜托，搁翕一摆。啊，那袂使，你着下后礼拜吼，啊，就再过来翕，啊，是加忝的吼，所以希望讲哦，大拢翕相翕的翕袂着安尼。来，咱这个台湾的地位吼，我已经甲各位讲过啊。咱为即马开始呢，因为经过迄个华府事件以后哈，啊，美国已经甲咱讲好势啊。咱甲咱要求一点，就是讲，予咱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。什么是台湾地位国际？国际地位正常化。正常化的意思就是讲哦，莫叫偏去啦，因为台湾的国际地位就是爱是全世界每一个人啊拢承认的，每一个人每一个国家拢承认的。你刚才看这边菲律宾对待这个中华民国的态度，你就足清楚啊。伊讲啊真清楚，中华民国唔是一个国家，伊是遵守一中的政策。这个一中的政策是啥物人支持的？是美国。本身所支持的美国支持的所谓的一中就是啥？中华人民共和国啊！中华民国是已经流亡，已经不是一个政府啊！这美国有讲过几啊摆，所以你甲看哈，你包括很主席的报纸，你甲看，那每一摆呐讲台湾，拜托你甲换作流亡中华民国的政府，你甲看，中华民国跟台湾是不一样的，你千万唔通去甲混淆，唔通去错唔对的。啊、所以呢，我相信你经过上课以后你就会晓来知影讲吼，这个台湾真正国际地位。啊，比如台湾知影国际地位，台湾人知影以后要安怎，从真简单啊。美国人讲啊，恁就真简单啊，你叫旧金山和平条约二十三条啊，二十三条就是美国军事政府是咱台湾这个土地主要占领权国，只不过是中华民国代替啊，做啊美国来占领台湾。啊！在这个情形之下，要怎麼解决，咱就要照国际法来解决。啊，要怎麼解决，就是咱第一，中华民国要甲请出来。啊，所以要请出来，你甲看咱台湾民政府，是安怎有这个台湾民政府？台湾民政府就是咱照国际法、万国公法、旧金山和平条约所设立的台湾民政府，这是美国人一定无例外哦，一定要甲你承认的，这是没有办法否认的。所以希拉里讲，已经讲几啊摆，上报讲了三摆，照国际法来按照国际法来讲台湾的国际地位。啊，咱啊看咱台湾民政府，咱台湾民政府的官方网站，你甲看，咱的官方网站本来咱是主张，我们台湾民政府的主张是三个，咱即马加加加一个落，拄多只加起来，你能看出来？你啊看哈，这个图片。主张本来有三个，现在加一个，加什么呢？依据法理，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。这是咱现在已经跟美国已经协调好了，就是说你不要说什么主地啦，不要说建国啦，不要说独立，因为这个土地是人日本天皇依的嘛。你是要怎你如果这间厝是有厝主，如果有厝主，你要把这间厝变成你的，你一定要问什么？问厝主嘛。你不是说把买，你袂当讲诶，啊，安尼我无爱甲问厝主，我来带一间厝诶人来公道，安尼敢袂使？绝对袂使嘛！安尼，所以美国甲你讲啊，你们不台湾地位，你不能用公投，咱就无权利公道嘛。因为这块土地毋是地伫咱台湾人诶手头嘛，所以第一点就是讲，咱照国际地这个依据国际法理，让台湾地国际地位要正常化。啊，第二点。第三点甲第四点，咱的这个议长已经有甲咱各位已经说明过啊，这我就无爱补充。我今日呢，虽然这个也做
啊，初级班的最后一节课呢，我甲讲伊阁讲个清楚。足简单的这个做台湾的这个地位的，讲个清楚。1895年的4月17号《马关条约》签了后，一直到1952年4月2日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生效，这个中间，这块土地确确实本来台湾是日本天皇伊的殖民地。但是1937年4月1号，日本天皇实施皇民化。什么叫皇民化？就是讲，和殖民地的人来开始学伊甲日本本土伊的话同款，就是学日本话。同时会当改姓名，甲伊日本人的姓名同款。啊，同时各种日本的生活习惯、伊的风俗习惯介绍给台湾人。所以你若会记得，你两个阿公还是阿嬷，伊就甲你讲，1937年皇民化的时阵，台湾有甲你分做两种，一种人啊，伊有改名，啊，伊就甲你正式甲你承认讲，伊是日本人。啊，未改名的人，伊要甲你考虑，也可以，要互你考虑。日本人伊伫做这代志，拢照国际法来，尤其是1895年，伊有一个思考期，就是互你思考。你住伫台湾这块土地啦，你当思考的时间偌久？两年，这是照国际法。两年，你家己决定讲，我住伫这块土地要变做日本人，啊，我不爱住伫这块土地，物件卖卖搬登去中国，这嘛会使的。所以，人日本人拢照国际法来。但是各位，1952年4月28号，甲1951年的9月8号。签约以后，尤其是1945年、1941年的8月15日，日本天皇宣布投降中华民国部队入来。我请问你咧，伊敢有问，互你思考期？那迄阵已经变做日本人啊！啊，你变做日本人，你中华民国来台湾，伊讲好，你这个人拢甲改国籍，变做中华民国籍，伊爱问啥？爱问咱咧？因为迄个时阵，人日本人已经，日本天皇已经照日本的宪法。将咱台湾人已经变作日本天皇伊个臣民安尼，啊，所以咱个国籍是啥？日本个国籍。伫迄个时阵，所以迄个时阵日本个国籍若要变作中华民国国籍，伊嘛爱照国际法来呢。尤其是爱甲台湾人讲，我同款中华民国，互你两年个思考期。你若要变作日本人个，你会当搬登去日本住，当然袂当甲伊搬登去日本个，因为即块土地已经是日本天皇个土地啊嘛，伊袂所以。伊有几啊点做唔对，就是讲，当时啊，台湾有40万的啊，做日本本土的人，伊用船啊，拢甲伊载走。迄当阵蒋介石甚至甲麦克阿瑟讲，伊讲伫台湾即块土地600万的台湾人啊，这人唔是中国人，这人拢是日本人，希望麦克阿瑟将这600万的人啊，甲伊载返去日本。有这个秘密档案呢？啊！日本，那个美国人甲回答讲 ：“No， 我无遐侪船只，因为拄啊战败嘛。啊，因为咱安尼做，因为中华民国学苏联，苏联伫北方四岛16000个日本人用船只拢改载登来日本。安尼了后，苏联伊真巧，伊用无人岛，就是北方四岛变成无人岛，伊人拢甲载走嘛，啊，变成无人岛，啊，变成无人岛，伊就像万国公法内底先占。”先占原则，就是以前甲占咧，啊，向全世界宣布讲，啊，这四块土地是伊的。所以我有甲日本人讲，真简单，你原来伊的户籍，还佫有迄个户口伫咧，你就你的证明，伫国际法内底，你可以证明讲，这个人16000个人是我日本人，这土地是我日本天皇的土地。所以安倍晋三啊，去最近去这个啊，普京啊，佮伊讲，佮苏联讲，苏联两连续两摆。苏联安个回答？你回去念书第一摆，哎、啊，咱安倍晋三也听无咧。奇怪，我都读遐侪册，奈讲叫我阁转去找他，啊，所以就转去日本。转去日本啊，伊袂晓要读册，但是到落尾啊，安倍晋三有透过关系，有看到咱的论述，伊即马就开始知影。所以第二摆阁去，最近去的顶个月尔，普京阁甲讲，你还是要回去念书。伊跟你讲，北方四岛。唔是你日本政府的，但是后壁伊无讲的。北方四岛是啥个？日本天皇的啦。啊，伊啥呢？唔是日本政府的，因为《旧金山和平条约》，尤其是麦克阿瑟将日本的宪法改变，所以本来是大日本帝国已经变作日本政府，所以日本
大日本帝国跟日本政府是不一样的，这国际法来分得很清楚的。人苏联他在读国际法他就这样谈，日本人哦，因为建书啊大破去，不要读，他现在开始翘了，他现在翘了，所以跟各位说，今年的七月到八月份，日本的教科书会改，怎么改？和我所写的完全同样，台湾这个土地还阁是日本天皇的土地，这样好不好？但是呢，咱台湾人哦，因为六十八年的国民党嘅教育，足推啊日本呢。伊甲你讲哦，日本窃占台湾，甲你讲哦，有南京大屠杀，啊，无形中他卡来咧甲你灌啥物？日本人妖兽派，日本人妖兽无好。啊，根据记录，日本伫统治台湾嘅五十几年内底，五十七年，甲一九五二年这五十七年内底，日本人因为你台湾人反抗，所台台湾人比国民党在我们台湾五十年所台啊，少足多啦。敢那二二八，敢那这二二八，台湾人就死偌济，上少有户口啊，这个差不迄个人有十二万六千，但是十二万六千，咱讲公道话，要扣掉三万九千七百，就是日本建国神社，安尼嘛要有六七万。所以你敢看，什么人较残忍？就简单嘛，是中国人较残忍呢，是国民党较残忍呢。所以真正台台湾人是啥？是国民党台南台湾人，共产党无台南台湾人是没有错，但是这块土地已经共产党已经划开啊，所以共产党本来是讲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但是今年因改变了，因讲台湾是中国的核心利益 core interest， 所以你要看哈，这个政治的改变，台湾人还没改变，台湾人好讲讲讲，所以你讲就主张讲哦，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，我让咱死落一条。中华民国实际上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叛乱团体，咱也无去甲伊叛乱啊，是因中国人的代志啊，咱嘛无参加伊的内战啊，所以伫2010年的6月29号，因签了《埃克法》，《埃克法》政治上的意义是啥？国共内战停止，所以6月30号迄一天，美国的第七舰队离开台湾36年以后啊，头一摆伫中亚。军港啊，停泊，然后派军车入去进驻青山港，所以青山港现主席大部分内底迄个部分拢是美军。啊，咱讲这毋是咱胡白讲的呢，咱冇证实呢，咱冇去甲看呢，吼、哦，啊，你去甲看的时阵，冇去迄个叫做伊个早餐店甲问呢，那早餐店的老板嘛讲啊，有啊。逐天哦，因四五点就爱做早餐啊，啊一份100块，用美国人食较好啊，啊100块，啊送几份，送150份啊，送啥物？伊讲入去内底，伊嘛去看到飞机啊，哦飞机拢足大只，啊人家问讲，啊这是毋是中华民国飞机？哎中华民国飞机人伊拢捌啊，伊讲迄种美国人，伊看拢美国啊，所以你甲看哦，其实有足侪代志美国人甲今日拢甲恁砍掉，所以我定你讲一句话，你表面上你无看到美军伫台湾。但是安尼是毋是表示讲美国占领台湾？当然是啊。啊是安尼讲是，足简单啦。你讲看几个代志噻？你讲看这边甲菲律宾的代志，是安怎军队迄个海军啊，本来是派迄个基德舰啊，什么舰啊？啊，讲要三江两岸有啊，落尾改啥？两江一岸。哎，那两江一岸，敢那去落边讲就搁倒转来啊？啊，搁家己规定啥？袂当炸炮弹，要炸空包弹。啊，空包弹是要创？伊讲伊个护鱼，迄间护鱼吗？绝对唔是嘛！啊，像那菲律宾，你什么调查团、十七人调查团，含记名都不爱跟你记名，回去，向西平西平登来啊！但是这个代志会解决，会解决。什么人来到处理？美国跟你处理。美国国务院支持菲律宾啊？是安那？第一，美国有迄个卫星定位嘛？迄架渔船啊，到底伫什么位置？都咱唔知啊，所以我们不愿意发表意见。但是咱干要谴责一项代志，你怕死人总是爱背，就是贼人互你怕死，你嘛是防卫过当，哈、啊。所以有关这方面呢，我是不爱发表太多的啊意见。真简单，咱一直爱照国际法律。你若真真正正，哈、啊，你无越界，但是我相信无越界的可能性不是很高啦，哈、啊，不是很高啦，因为菲律宾已经公布啊嘛，伊即嘛是录影带也未公开啦。啊，你啊看哈，伊若真正要甲你抬啊，伊干嘛咧抬？想人跟他拍准头，拍准头的意义啥？要叫你停止啊！你不要跑，
啊，其实要走就老早就爱走，哼哼哼哼，几啊公里以前就看到渔船啊，你来你就爱走啊。啊，那遐憨的皮啦，是台湾人会记的。所以咱甚至咱嘛甲这个渔民讲啊，真简单，你卖你挂中华民国旗啊都无效呢，你挂美国旗啊，挂这个做咱的啊做民政的旗啊，安尼去出海。尤其是美国的旗啊，但是你要挂这個，人家来证明讲啊，你想来挂美国旗，你都要有台湾政府的身份证。安尼是台湾，你不是中华民国呢？因为这样外国人拢把你当作中华民国，另外一个中国呢，是中华民国呢，是另外的一个中国呢。啊，你即马都要证明讲，咱不是中国，咱是台湾。啊，台湾要哪证明？真简单嘛，你的身份证摕出来。我有这张身份证，所以我挂美国旗，我承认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，所以挂民政的旗啊，我是台湾人，台湾政府，我无属中华民国管，你讲安尼好唔好啊？所以这个无偌久，咱会拍拼，会甲遐渔船啊，大家来叫因来去甲因个别来下面讲话，讲啥？真简单，你不爱去让菲律宾甲你欺负，你不爱让中国甲你欺负，你不爱让日本甲你欺负，挂美国旗嘛。啊，挂台湾民政府嘛，啊，军事政府这么旗嘛，啊，你根据对一条，根据国际法，国际法对一条，咱台湾民政府本来伫台湾这块土地都会当成立。咱成立台湾民政府，甲今日已经偌久啊？2008年2月2号，2008年2月2号是凭什么法成立的？咱不是清清菜菜，咱伫台北市来成立，同时向194个国家 announce， 我台湾民政府已经成立了。第一个回应的日本政府，日本的外务省马上有一张批给咱，电话给咱台湾民政府啊批，就简单了呀。伊已经批给你讲，我承认你是台湾民政府。啊，美国甲什么时阵才给咱承认？因为咱2008年2月2号迄个时阵时间点，咱要去控告。美国一直到2009年4月7日，美国的高等法院才宣布迄五点，本土台湾人无国籍。本土台湾人无政府，本土台湾人无国际承认的，哎，并本土台湾人要生活伫政治炼狱，承认美国军事政府要去占领台湾。第五点，要求美国行政单位要主动协助咱这原告。原告是啥？咱台湾民政府所有的人啊，所以咱党的人共同告美国，啊，得到好的成绩，啊，你有欢喜无？咱是照国际法律来，所以什么人都无法度欺负。所以你会记哩，因为本来美国是甲咱讲，啊，做4月25去开迄个记者会时，是甲咱讲哦，恁伫台湾民政府的架构下，就是迄间厝叫做台湾民政府的厝内底去做台湾政府的运作，要求是伊那这人去甲你宣布啥，台湾民政府甲提掉，台湾政府死机，我甲你讲。这非常非常危险，想弄台湾政府，台湾政府就等于台湾讲嘛。咱哪有讲台湾讲？无呢，咱反对呢。啊，你若无台湾讲，啊，说你迄句话更加严重。台湾人有台湾主权，上课上几啊波呢？台湾这块土地主权是啥物人呀？日本天皇。想弄日本天皇呀？你看钓鱼台的，钓鱼台西来讲三摆，伊讲啥？钓鱼台的管辖权是属于日本政府。至于钓鱼台的主权立场，我美国不评论。国共一拜，钓鱼台的管辖权是属于日本政府，日本政府管辖了。啊，钓鱼台就间隔群岛，钓鱼台的主权立场，美国不评论。就简单的嘛，管辖权跟主权是分开的嘛，而且主权是谁的？日本天皇。日本天皇因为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一条的美，去给他 suspend 去，去给他悬吊起来嘛，所以他没得管嘛，美国也不爱表示意见嘛，啊，这个不爱表示意见，就要咱台湾人怎样？托咱台湾人来表示嘛，咱台湾人，咱现在真苦心呢，咱现在一直在拼，一直在训练人，就是要让咱台湾人知道说台湾的国际地位。你若台湾的国际地位知影，你就听我甲美国呛声。喂，这国际地位、国际法是你美国签字的，你所写的呢？所以各位，当然啦吼，咱即马很主席的立场真清楚。咱照这条路，尤其是2010年9月7日，咱伫美国的华盛顿 D.C. 的世纪饭店，迄间是6星级的，是美国一般
除了在白宫举行的国宴以外，拢伫这个世界面举行啊，做酒会。酒会举行的时阵，美国的官方甲咱讲啊，国外官方派人来伫咱参加，甚至国务院嘛派人摕名片，因为我为着要凸显讲我无请中华民国护照，所以我无出国啊。但是我虽然无出国，我甲国语讲，这两摆。包括2010年九月七日，甲即摆四月二号，所有内底所发生的每一个代志，每一个啊做录音，我拢知影。即些呐，是爱好啊，所以你唔通叫伊讲，你唔知影，啊是你无看。听讲哦，都有人目睭在头前后壁直直看，嗯，看无人，哎，我来拢知影。哎，我唔是真呢，嘛一定爱有人录音大甲讲，录音的袋子，互我知影呢。所以我就非常的清楚啊，所以美国是，一无两，即摆是你敢 test 都无一定。你明明都你惊法律这条路，咱即摆吼，为开始到即摆发生过两件代志啊。第一件呢是咱头一任的这个做主席的，迄当然去甲支持蔡英文讲要选举，要求哦，恁这个组织是要反对选举，反对这个做中华民国，啊，你甲支持选举，啊就妥协啊。所以呢，只有。任其大满落台，就第二摆，又再一摆发生，所以我是想干嘛哦？我们这不能再发生第三次啊！所以我甲国际会酒店要求彻查，现主席已经训练2200几个人，到底你来这受训，你的立场站在什么物件？我将正式宣布，有四个立场，我们绝对不同意，也不赞成。你讲这个四个立场哎，啊，请你离开，我不爱叫跟你讲。第一，美属美战。这上届糟糕的美属美战，美国军事见面没有错，没有错，但是不是属美国的啦。美国跟你讲几啊摆啊，我们美国对台湾这块土地没有野心，美国对台湾这块土地无野心。美国在2010年的九月七八，迄当阵特别国家安全单位上任这两张图，当然伊上的时阵啊，顶管无写美战跟日属啦，干那上你两张图。讲你提登有你秘书长看，伊就知啊。我一看，我就了解啊，甲我所写一模一样啊。就是台湾这块土地主权属什么人诶？住伫岛边的迄个二重桥迄个厝的内底的人，迄个人啊，迄人什么人？日本天皇。啊，什么人军事占领？奥巴马军事政府占领啊。啊，足简单诶，是安怎论述？大家有足奇怪的思想，就讲，反正无定是要计较啦。啊，到美国来占领安尼较好啊！啊，属美国啊，后摆变成美国五十一州，我甲各位讲，绝对无可能，100%无可能变作美国的51州。啊，若要变作美国的51州啊，波多黎各100多年前美国的占领到今日为止啊，没有变成美国的一州啊。波多黎各是美国甲西班牙战争，啊，因为波多黎各是西班牙的殖民地。啊、殖民地在美国法律里面，殖民地是定义美国的海外二位合并的领土，以海外二位合并的领土都无法都变成美国51州，更何况台湾这一块土地已经不是殖民地了。啊，那不是殖民地，咱是日本天皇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占领有那个占领法有规定啊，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不能够割让。所以台湾袂割让，永远袂。所以即款是中国共产党伊嘛知影，就是伊来拍台湾呐，嘛无法度占领台湾呐。你占领台湾嘛，毋是你中国个啦，因为占领袂使移转主权嘛。这道理遮尔啊清楚，上好规矩上好，他可能登袂过。所以我甲鼓励各位吼，咱后礼拜五六日是要高级班，我鼓励各位，恁有时间爱上课。上这个高级班，因为更加进一步去来研究，讲到底台湾这些土地，伊的地位到底是啥物件，很清楚，非常清楚。所以你若知影台湾的地位以后啊，我甲各位讲，你袂惊吓，你就知影讲这条路豆豆行，啊是这是你若行较紧的，绝对台湾人会行出咱本身的一片天呐。所以我会当甲各位啊，我会当甲各位保证。这条路继续行，咱台湾人一定会出头天，好吗？有当时吼，伫头前讲安尼吼，好，安尼规身躯汗，
啊，有人讲好，好，啊，等伊袂记来，啊，等伊了吼，嗯，啊，就独立袂歹，独立我嘛知影袂歹，但是你无机会啊，你是变独立，我甲你讲，咱分，我来分互你听啦。你讲独立，台湾独立嘛，独立要安怎？第一项，你是爱保护你家己，爱无？爱来做兵，来囡仔拢来做兵，18岁、20岁拢来做兵，你要做兵无？要做兵的，请你举手。啊，不爱请你举手，啊，拢不爱做兵呢。哎，无举手是啥？啊，我是查某的，所以我不爱举手。啊，你查某，你后生爱去做兵哦。你若要做兵的哦，互你先去独立啦。无可能嘛！啊，过来，你若独立，爱买武器，爱保家卫国嘛，对不对？啊，爱买武器，请你举手。啊，不爱请你举手，哎，拢不爱呢。你台湾人讲要交钱哦，大拢不爱啦。所以咱台湾民众哦，从来就不爱跟你无款啦。无款，拢靠咱这干部家己啦。啊，所以呢，头拄仔我甲你讲吼，你头前这即个 DM 哦，你当提，但是拜托啊，这拢大家会挂钱啊，卖乌白蛋，分一张算一张。所以我甲各位讲，很严肃的各位讲，咱行较慢不要紧，但是爱行有成功，因为这条路是咱台湾未来最后的一条路，已经无啊，嘛无机会啊。真的没有机会了，我们最后的一线生机，最后的一丝希望，寄望在咱所有这台湾人来受呢，这人的身躯顶。所以咱大家爱家己感觉讲自己很光荣，自己很得意，因为咱会当来解救台湾，就是靠在座各位，安利欢喜无？这条路就是法律的路，我无叫恁抓刀抓枪。我若叫恁讲哦，来啊，冲啊！因为有真侪团体甲你讲哦，都爱革命。我讲来要革命，你讲来你做台先，要冲你冲台先，咱徛在伊后边甲看。伊绝对袂做台先啦，伊绝对鼓励恁去死死的，啊死死的了，换你去做头。我，咱在边台湾民进党这干部，拄啊含大家人相反，咱无爱讲大家人去牺牲。我嘛唔免甲你讲，你都爱去行街头，啊，都爱什么叫做夜宿什么所在，迄拢另外一回事啦。你甲看，从以前到今日，有团体甲你讲哦，咱台湾人无够合作，所以拢未成功。咱台湾真正无够合作吗？二二八手牵手的时阵哦，全台湾不是几啊千万人，大家拢手牵手，有无？啊，有成无？嘛是无成，对不对？啊，捐足侪钱的。啊、有成无？嘛是无成。咱即摆用这条路，唔免叫你甘捐钱呢，嘛无叫你出力呢。我敢有叫你出力？无呢。我刚才拜托你一个代志，你也较够话。各位，你够话是安怎够话？甲你厝边伯爷讲，但是你厝边伯爷要甲伊讲哦，你不一定讲会成呢。有诶真侪吼，过去68年诶教育，互因诶头壳未清楚诶，足侪呢。啊！在这个期间内底，你要安怎坚持你的理想，坚持你的主张，接万国公法的这个主张，就是咱台湾要让国际化，先让完成。啊，那国际化完成啊，我跟你讲，咱就有国际啊啦。迄天，咱就每一个人拢有国际，咱会当变作一个类似于国家的一个组织啦。啊，在这个进程，美国军事政府你也给他占领，我欢迎美国来占领。因为美国人占领，伊会甲你徛卫兵呢。咱有卫兵，有人徛，咱免交税金。安尼看偌好着哦。咱袂讲像今日安尼贫富遮尔啊悬殊，变作有特权的人，钱愈赚愈侪；无特权的人，老百姓愈来愈散。你看到敢袂恶杂？你绝对就恶杂，阿妈是嘛内心嘛非常的愤愤不平。所以各位，我搁再一摆强调。台湾这条路若要走出来，一定要先让台湾的国际地位要正常化。什么叫正常化？日属美占，属日本天皇，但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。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，应该是没有问题啊。旧金山和平条约看有，日属日本天皇，真侪人看无。因为68年的国民党的错误的教育，让咱就是讲日本人是来霸占台湾，是来窃占台湾。其实，伊敢侵占台湾无呢？伊无唔是为着台湾去甲中国战争、清朝战争呢？伊是因为清朝甲中甲这个清朝的皇帝和日本的天皇作战，啊，
日本迄、那个日本天皇建业啊，中国赔予日本呢，用这块土地赔人呢，殖民地赔人呢，啊是国际法有规定啊，殖民地才这样挂予人啊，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袂当挂。为着看《马关条约》内底有一条写啥，辽东半岛，我那割让给日本天皇。但是辽东半岛割让给日本天皇的时阵，有三个国家出来反对，意大利、德国、甲苏联。用 no， 辽东半岛是清朝的出生地，就是奉天呐、啊，因叫做奉天呐、啊，因中国人叫奉天。奉天是啥？就是满洲人的生长的地方呐、啊。啊，所以伊清朝是伫奉天呐、啊、茁壮起来，啊，打来个中原呐、啊。啊，这个所在就是等于是中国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啊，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可以割让吗？袂使的。所以三个国家甲日本天皇讲 ，no， 你不能得到辽东半岛。所以日本天皇伫签约以后的十天，佫再甲清朝皇帝佫拍一个契约，叫做《辽南条约》。《辽南条约》就是啥？将辽东半岛无条件献予清朝，是安尼来的呢？因为迄是伊的神圣不可分割领土，伊不可以割让呢。啊，但是台湾澎湖呢，伊这是拓殖地，它可以割让。国际法内底有讲，啊，割让就已经变作伊个啊。啊，即辽东半岛叫做奉天这个部分，伫辽南呢，辽南条约啊，国先予这个清朝的皇帝。你甲看这个国际法规定，看偌严格就好。啊，因为台湾这个土地伫1937年迄个皇民化，予台湾这个土地的老百姓去学习日本话，当时。这块土地在万国公会的规定之下，在1945年4月7日，日本天皇颁布诏书，给咱台湾人参政权和参战权。啊，然后这块土地变作日本天皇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当时老百姓拢变作日本天皇的臣民、臣民。国际法足清楚，这国际法过去无人去甲恁讲，但是后尾啊，咱去啊研究。讲啊真清楚，甲告美国啊得到答案，所以美国嘛真算真优秀呢。伊歹互你知啊，伊互你台湾人知啊，台湾人头脑嘛真好呢。但是咱即马开始，美国已经知影讲咱知影，所以伊要阁甲咱骗，无可能互伊骗。咱一定爱照国际法来处理。所以今日要来处理台湾的代志，毋免战争。台湾人袂战，台湾人个性足清楚的。人日本天皇迄阵派人来统治的第三任的民政长官呐、啊，民政厅的厅长啊，叫做奥多新平、后藤新平，这人非常了不起。日本天皇伊东京帝大毕业以后，就甲派来台湾，派来台湾以后，经过三五年，日本天皇甲召见，来，啊，台湾管了安怎？哇，真好管，拢台湾真好管，安那好管？啊，台湾人有三种的个性：爱钱、惊死、爱做官。你中华民国足厉害呢，中华民国统治台湾嘛是安尼呢。你爱钱，互你钱嘛。啊，这钱要互你安怎互你？剥削台湾人，啊，你也才互你啊。啊，所以你得到迄款钱，迄内心敢会平安？啊，你爱做官，互你做官。啊，以前中华民国伫统治台湾时，台湾人敢会做啥？做副的尔，你唔知会记得无？永远都无爱互伊做头啦。啊！听迄中国人有享受，台湾人绝对无享受。你做奴隶啊？谁做奴隶？你见白讲呢？啊！你讲台湾人家己啊，热脸贴冷屁股，因为中华民用宣传呢，哦，很好哦，啊，你们回到祖国的怀抱啊！啊，看到鬼！我们什么时候祖国是你？祖国是日本呢？啊，因为用迄个教育含因为宣传，将咱台湾人给变过。你也看哈、哦，日本。拢总伫咱台湾即块土地总督有几个？19个。为1895年的6月17号，日本的政府开始伫台湾统治，安尼经过有19个总督，19个总督，18个第一个甲第18个，拢啥物人任命的？日本天皇任命的。敢若独独19即个日本天皇无任命，互日本的首相来任命。你敢若看这，你就知影啊。那阵殖民地，日本天皇任命，但是呢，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首相任命。
因为首相是日本天皇已经授权给他，给他管理所有属日本天皇的土地。啊，所以你敢看十九人是由什么人任命？是日本的首相任命。你敢看这点，你嘛知影讲台湾迄个土地，迄个时阵，这个土地已经是变作日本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啊，你变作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敢袂当挂掉？袂使哩呢，国际法有规定啊。所以我甲各位讲，你若伫咱遮读册，你就足清楚的。中国共产党虽然足对台湾非常的介意，足吓台湾呢。想要把它吞下去，吞不下去，国际法挡在头前，你不能吞，不能吞台湾，变成怎样？他就用政治上，他希望栽培对中国较好的政权，现在对他较好的政权是什么人？马英九，但是马英九真的服他，不然，因为美国还在后面，他有一个手在吊，你别想我，想我就把他揪回来，想我就把他揪回来。马英九，民进党过几下摆，讲马英九是美国人啊！我请问嘞，美国人啊，马这个民进党你有甲告无？无呢？什么人告马英九的？我呢？我伫美国甲起诉啊！我马英九到底是不是美国籍？你要告诉我，我有迄个犯伊的传票呢？我嘛有犯伊的审判呢？审判了结果呢？美国 CIA 派专人来飞来台湾来跟我讲啊，杨林先，你卖过告啊？我跟你讲实在话啦，马英九，伊是美国的绿卡，但是即马，伊若申请会当变作公民。啊，马英九，你看杨淑丽 ，AIT 的处长有无？伊发表啥？马英九的身份很复杂，你唔知道？又宣布这点，马英九的身份为什么很复杂？原因是倒，你知无？伊那复杂，我讲你听。马英九回来台湾是怎样回来？他当时申请绿卡以后，他为美国坐车，用坐车坐过边界去加拿大的多伦多，然后为多伦多坐飞机回来台湾。所以理论上，马英九的身份留在哪？美国，他没有出境嘛。他是什么？他是中国人常在利用美国这个法律上的漏洞，就是拿到绿卡以后啊，两年半加一天，会当变成美国的公民。安尼做有几个人？两个人上少，一个是马英九，第二个李庆安。李庆安嘛是用这套，但是李庆安啊，这个眼镜啊，有一摆在迄个立法院啊攻击迄个杨淑丽，伊讲吼，你杨淑丽啊，俺们中华民国要把你驱逐出境。杨淑丽，你这个狗仔你啊，这块土地是我占的，你要给他驱逐出境，来试看卖，来公布他的身份。这么公布的身份，中华民国法律就要裁判啊。他是美国的公民啊，美国的公民，你是中华民国在做立法委员，你诈骗的，但是中华民国法律你没法，他变成中华民国法律规定啊，他免赔，你有看新闻吗？那种一面倒。很乌白乌白判，即马马英九真敢，同款的例子啦，这完全一样的例子啦。所以我甲各位讲，做煞以后，我相信伊做袂煞啦。那可以做煞啦，伊去美国马上变作公民，你也对他无可奈何。这是真正的实情。所以台湾是这样啊复杂的政治环境内底，咱台湾人哦，足济人嘛足计较的呢。你要读这个战争法，要读这个叫做万国公法，你读个清楚啊。所以呢，这边四月二五这个华府的事件，他们讲，给咱真好的一个教育。所以咱要下定一个决心，你参加台湾民政府，第一，你若讲你美属美战，请你离开；美属美战，你也离开。咱所坚持的是日属美战，属日本天皇的美国军事政府占领。那两张图都完全证明了嘛。第二点，台湾人无要讲建国，因为不是你的土地嘛，不是你的土地，你要建什么国、哦？什么人的土地？日本天皇。除了咱去跟日本天皇讲，日本天皇答应，那个另外一回事啦。第三，咱讲咱无要宣布独立，你是日本天皇的土地，你要怎独立？
你袂当伫恁兜的隔壁，你租人的厝伫住，共宣布讲即间厝为今日开始独立，我袂阁交厝税互你啊。迄袂使的呢，用即足简单的你就知影，阁一点住地。本来我是讲住地是啥物款的住地，就咱台湾人家己管咱家己，但是管家己的其中嘛爱去日本，所以咱毋则每一年拢派人去日本，甲日本天皇接收。讲较歹势，甲日本天皇塞奶啦。甲山内要创啥？你嘛，互阮台湾人吼，会当来家己管家己。啊，无你呢，你就跳出来，你来派任台湾的总统嘛。台湾人，美国的官司内底讲啊真清楚。2008年的2月1号，台湾民政府成立，迄当然是美国法院还袂判决，但是要判决。甲4月7日，2009年4月7日，美国判决。本土台湾人无国籍，你会问我讲啊，国籍当时要出来？有一天，美国日本天皇派任总督伫台湾的时阵啊，只要派任书一到，台湾人的国籍自然浮现。这个浮现是什么？大日本台湾国，你一定错一条了，那会变安呢？因为咱过去的教育拢唔对。当然，你即马向向要甲伊讲，甲你边仔即个台湾人讲啥，因听无。所以呢，我是希望讲啦，咱即马先卖讲这個，你先甲讲，互台湾的国际地位正常化，安尼伊就听有啦。哦，台湾，但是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，什么叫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？怎么样国际地位正常化？怎么样？台湾不是中华民国，这大拢知啊。台湾嘛不是台湾国，这大拢知啊。所以有的人卖讲哦，咱会当台湾要用台湾国无？No， 用台湾临时共和国也使无 ？No， 台湾共和国 No， 台湾临时国 No， 拢袂使哩。干那一个名词会当用了，台湾 civil government， 台湾民政府，干那这尔。所以咱国语你伫遮哩受训，你要觉得非常庆幸，而且非常光荣，啊，家己鼓励家己一下。你好不容易，你已经知影台湾的地位。啊！即马开始，我有已经讲过，我无叫你去拿刀拿钱去拍拼，我是干呐甲你讲，你搞会得好，甲你边个人讲。稍等下，咱的迄个闭幕式的时阵哦，咱有几个这边有去美国去访问的，因会甲你讲，因所看到迄个身份证到底可不可以用？啊，那身份证我都用，我甲你讲，咱结束啊啦，免讲啊啦，台湾民众结束啊嘛，啊不简单吗？啊，身份证我都用，啊是要创啥？啊，毋是帮咱人讲的诈骗集团。咱的身份证美国印的，毋是咱家己印的呢。啊，即摆有个人伫甲咱破坏，就讲吼，是伫阮家楼卡印刷厂印的。我吼看到就爱笑，含回应我都无爱甲回应。阮家即摆台湾即摆进步，甲迄个印刷厂有迄个晶片，好通倒来呢，有够趣味呢。所以各位啊，咱去看网络。网络过一点，伊拢不爱用真正名，拢用假，你无有法度呢。所以咱台湾民众咧执政的时阵，绝对规定，你若要用网络共攻击，你用你的正名，安尼对不对？对。好大，你用正名来写看卖啊，讲迄身份证是咱家己做的，你试看卖啊。咱已经有10000分的身份证啊。上最新的这个身份证1600分，我估计晓得明仔后日就到啊！我相信呢，这1600分呢会马上分好啊！我相信才3-4天内底啊，大家就会摕到你的身份证啊！啊，还未申请的，哎，愈早申请愈好啦！这真简单，但是呢，是安怎爱有台湾境外身份证，就是要甲你区别台湾人甲中国人爱区别，你不甲区别哦！你永永远远嘛是做中国人的奴隶，你真简单嘛？你咩证明你是台湾人？你别当讲我用嘴讲，你嘴讲你是台湾人，你是台湾人，有遐简单吗？你的证件拢啥呀？中华民国护照、中华民国身份证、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、钞票、中华民国，你没有办法证明你是台湾人。你也无法度证明台湾人，你一世人拢白活的啦。你当时去规划的，你敢知影？1946年1月12号，1945年8月15日，日本天皇投降。1945年
这个10月25号，迄天伊甲你宣布所谓的光复节，台湾等于世界人建牙建树，建树呢？啊，建树那有光复？迄伊个光复，伊所谓的光复节，迄张相来吼，大家看卖啊，这张相真趣味啊！以前我伫读册时阵，坦白讲，我袂晓看。我即摆大汉，我才知影夭寿哦。人这张相片足清楚，甲你讲哦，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。你有看这张图吗？这有三支美国国旗，有看无？有无？那是美国国旗有啊？啊，再搁一支，啊，搁顶悬一支，1、2、3，有无？是啊，伊伫迄个公会堂顶悬爱挂美国国旗，为什么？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嘛。但是呢，我相信在座各位啊，伊就这张图你拢捌看，伊课本内底嘛有这张图，但你未去注意讲哦，哎，啊，美国国旗怎挂伫顶悬？啊，迄公会堂导航灯的，迄导航灯的迄张图好出来，公会堂的迄个投降典礼啊，你来看麦啊，好来，挂四支旗，你有看无？美国的英国的国旗、中华民国国旗、美国的国旗、苏联的国旗，你有看无？这是公会堂，中山堂啦、啊，台北的中山堂啦、啊，你有看无？日本是不是向中华民国导航？No， 向联合国导航，向四个国家同盟国导航，啊，有清楚啊，才清楚呢。咱过去读的历史拢假，这足清楚啊。这张图我想你嘛读册时阵你嘛捌看，啊，你但迄人袂晓想呢，是安怎投降典礼顶冠都爱挂四个国旗？你若讲真正向中华民国导航挂一个旗也就好啊嘛，为什么要挂四个？啊，我等下他带迄张相片，中山堂迄张相片，他带伊吼，你也看，你也看吼，伊中国人一开始就甲你骗啊，伊甲你写啥？中国战区，这个所在不是中国战区呢，这个所在是啥？太平洋战区呢，太平洋战区呢，美日太平洋战争。咱这个所在是太平洋战争呢，啊，美国的部队是太平洋舰队呢，那中国舰队是开始给你骗了，啊，美国人都看无中国字呀，伊给你挂迄美国人看无的，啊，反正说战争拄啊结束的时阵哦，啊，美国人想讲好啦，互你办啦，互你办啦，啊，你去办就好啊，啊，就变啦呢，这张图足清楚的，给你写台湾光复，美国人看无，啊，这字嘛足清楚的，你有看哦，你三支美国的国旗，你有看哦。三支的美国国旗，你有看无？啊，有清楚啊！那你讲的，拢不是咱家己讲的呢？那拢有图为证呢？啊，有法理为证呢？所以后摆你若伫外口敢讲，台湾那种光复，啊，你战败那种光复？1946年1月12号，伊的行政命令《捷参制第0397号》，甲你宣布啥？从1945年，等于民国34年。1945年10月25号起，所有的台湾人一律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。英国、美国三拜抗议，这个抗议书即马搁伫伊个总统府内底。伊安那抗议，用拍写呢？1945年、1946年的时候，和平条约还没有签署呢。你哪会知影讲，即个台湾人已经变成中华民国国籍？旧金山和平条还未签呢，你哪会当甲断定讲，就是要让你变成中华民国国籍？就是旧金山和平条落尾在1951年9月8号签的时阵，嘛无将台湾来交予中华民国呢。所以咱从以前甲今日为止，咱所读的册，拢是一派胡言，一派谎话。即嘛，足侪台湾人学即个中国人，即嘛讲起白菜啦，伊讲习惯起啊啦。即拢是孔明的迄个什么《空城计》啦，草船借箭啦，伊伫学迄套啦。尤其是即嘛，伫甲咱抹黑的，拢来迄套，一派胡言，一派抹黑。所以伫即个时阵，伫即个情形之下，
都要考验咱台湾人的智慧。美国跟咱讲，你免烦恼，唔免讲，都爱一半以上的台湾人同意，唔免。只要你的法律拢正确的，就是真少数、真少数的台湾人知影的时阵，我美国嘛照常会当将健康交还你。啊，你欢喜无？所以，咱伫这个所在，这个初级班，我一再甲各位强调，这个、初级班要学的两点：第一，占领袂当移转主权，占领不得移转主权。所谓占领行为都不可以移转。所以你看，美国占领伊拉克，敢袂当宣布讲伊拉克变作美国的，会使无？袂使嘛。啊，是啊，中华民国来占领台湾，宣布台湾是中华民国，不对嘛。是占领不得移转主权，我希望各位来读三摆好不好？占领不得移转主权，占领不得移转主权，占领不得移转主权。你读几波啊？你外行跟人编，跟人讲这句话，伊就倒啊。占领袂当移转主权嘛，所以永远无论安怎，台湾都无可能变作你中华民国的。第二点，流亡政府袂当就地合法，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。来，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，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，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。喜欢讲流亡政府袂当就地合法，来，你来看，中华民国宪法内底有包含台湾无？没有。到今日中华民国修改宪法修改几啊摆？八摆、九摆，有将台湾纳入的内底无？没有。是安那没有？美国不允许。伊那边纳入不可以，旧金山和平条无将你台湾交连迄个中华民国啊，所以台湾这个土地不是中华民国的宪法内底的所属，尤其是中华民国宪法的第四条，伊讲啥？伊那边甲变更迄个国土，都要经过伊的国民大会通过，啊，国民大会已经取消遐，所以伊嘛无可能够再经过国民大会通过了。无可能啊！美国嘛未同意啦，所以中华民国永远无可能有台湾这个土地。但是金门甲马祖是中华民国的，但是台湾这个土地是咱台湾政府，啊，这个、台湾政府就台湾民政府，但是属日本天皇的，所以一定爱讲，在台湾民政府架构下。一定，若要讲到台湾政府，一定讲台湾民政府架构下，就是伫国际法的这个规定的下骹，咱会当开始运转台湾政府试行运转。所以你唔通，千万唔通吼，你我这录音带吼，啊，台湾民政府拢甲我提掉，啊，我讲，你秘书长一讲讲，咪讲台湾政府栽赃呢？我讲几啊摆，我还佫一摆佫再强调，你若要敢讲台湾政府，一定爱讲台湾民政府。啊，干脆啦，卖，干脆哦，我看哦，为着较方便起见，干那讲台湾民政府就好啊，台湾政府先卖讲啦，因为台湾民政府跟台湾政府会火气呢，中华民国你咧掠空掠胖呢，你没有必要和伊见缝插针啊，没有必要，完全没有必要，所以这点，我希望讲和咱所有同心嘛，共同勉励，都啊想想诶，还是咱来讲台湾民政府就好。咱的台湾民政府会照咱的既定的方法，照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的时阵，咱照美国的这个占领法的规定，一步一步一步向头前行。即摆时阵，咱伫等啥？等日本改变，日本已经开始要改变。今年的七月、八月，你会当看会到日本的教科书会开始改啊。哦，我即摆先讲安尼，今日才五月嘛，对不对？七八月啊的时阵，你敢看日本的教科书会改无？我甲你保证，绝对改。因为我已经跟他讲了，他们要改，啊，要怎么改？会照我所写，我有写一本日本册，他们都拿去做参考。今天台湾总督府官制，这个官制，就是台湾总督府，就是说台湾总督里面的官员的那个名称啊，今天仍然存在。所以我相信在没多久的期间，我们跟美国来参详以后，我们的台湾民政府的这个成员啊，这个叫做内阁这个成员，我们会有一点变动。啊，这个变动是往好的方向，能够向头前前进一步。这个前进这一步
是非常重大。所以咱后摆，咱台湾民政府，咱除了主席以外，咱有八名左右的啊做副主席。八名的副主席，就是后摆这个主席就是总督，啊副主席就是副总督，已经无总理这个名称啊，啊已经没有总理了，因为咱是日本天皇的臣民。所以后摆，咱就照一个公布，咱有公布的一个台湾民政的组织架构，咱就分成三个部分。第一个就是中央事务局的部分，另外是中央政治局的部分，另外有一个很特别的，就中央国安局的部分。啊，我秘书长就是在中央国安局的部分。中央国安局被创下，防止台湾民政府后摆台湾政府路走偏了。美国和我们说，我们有跟他说过，第一个，我们台湾民政府坚持，我们绝对不会变成共产国家，啊，你有赞成吗？第二，我们在所有的参议员、众议员开始民选以后，我们在逐渐的走上民主。我们现在，你说走上民主，不可能，军事政府占领，哪有可能让你民主？啊，若要民主，就老早先去独立就好啊。咱的内心固然有想讲台湾独立好，但是你要面对现实，国际现实，你无权利独立，是因为这块土地权利不是你的。所以我常讲一句话：国宾饭店不是住伫国宾饭店的人的，同款，台湾不是住伫台湾这块土地的人的。你听有无？台湾不是住在台湾这一块土地的人的，不是说今天住在台湾这个土地就是你的 No， 是马英九中国人啊，他住在台湾啊，台湾怎么他的 No， 你如果说台湾是你的，你要提出所有权证，所有权证提出来，国宾饭店说你的，所有权证要提出来，你拿不出所有权证，你就不能讲说台湾这块土地是台湾人的，啊，就说台湾这块土地不是住在台湾的人的土地，就简单了，这逻辑很清楚。尤其这少年啊，我还跟你们讲一摆，我相信你们的头脑变化比任何人都还要快，因为你现在在读的是完全照国际法。我跟你讲哦，你若无照国际法啊，台湾行不出来，我跟你保证，你绝对行不出来。好不容易美国也承认咱啊，啊承认咱，尤其是美国官方。台湾民政府、台湾政府都给你这条，足简单嘞，就是啥？美国嘛希望讲，你台湾人会当甲觉醒，所以这是正正刚刚，给咱台湾人觉醒啦。台湾人要哪觉醒，就是爱照遵照国际法的规定。咱拢免讲，讲啊，做这块土地啊，啥物人啥物拢免讲，国际法啊，安尼讲，咱就安尼行。啊，国际法安尼讲，这块土地是上日本天皇，只不过是日本天皇因为战争战输去。所以日本天皇暂时未当讲话，但你若知影讲建信国，美国是台湾这块土地军事政府占领者，美国有一天会跟日本天皇协商啊。敢若是琉球，琉球是公民投票等于日本，是不是呢？不是呢，琉球是1972年不是经过琉球人来公投呢，没有呢。咱的课本有人讲像公投，迄个乌白写呢。你不相信？你问日本人，你1972年。等于日本的时候有公投吗 ？No， 无公投呢。所以台湾人的意见，他没讲啦，讲爱作死的。台湾人的意见我根本不听，美国人讲我根本不听。我要听的是啥啦？日本天皇的意见啦。咱是就带着这块土地俩呢。虽然讲这句话哦，足伤心的啦，敢那有伤自尊呐，对不对？哎，啊，你像我台湾人讲话无算话，你台湾讲话歹势，你都无算。你土地都不是你的，啊，不是你的，台湾人很爱花的，爱吼，台湾人很爱啦，顶英雄气魄，这块土地是咱的 ，no， 你要承认啦，刚才秘书讲，一只车是恁老爸的，你去甲开，你袂当对外甲你的同学讲，这只车我的呢，这只面子是我的呢，你赛无唔对啦，但是车的登记人是啥，是你的。老爸的呢？啊，这架车行车这条的主人是你的老爸的呢？各位，听到实在感觉啦吼，伤心啦，但是无法度啊。人的就是人的啊，人日本天皇的啊，你无法度呢？这是
天生的呢，你没有办法回避的呢。啊，所以在这个时间内底，那有人讲，嗯，啊，都我美国军事政府占领，啊，所以这块土地我的，占领不得移转主权，你也甲讲，所以这块土地永远袂变做美国的。那变做美国的，波多黎各就好啊。波多黎各嘛有公道几啊摆啊呢？甲自年美国甲讲哦，伊要有波多黎各公道啊啦，希望因哦变做51州也好啦，啊是讲哦，让伊去独立啦。因为波多黎各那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的时阵哦，波多黎各欠钱拢找上套，美国呢？啊，所以有一天台湾国际地位恢复正常化，台湾人欠钱，咱找上讨钱，美国呢？安尼唔好吗？有人好通甲讨钱，啊是对台湾人诶生产的物件，若要卖去美国，我甲美国，我一定甲美国讲，歹势哦，叫渐渐法，我免税呢？你爱免税啊免？台湾人听到免税拢足欢喜啦，大家拢笑伊笑目笑啦，台湾人要交税金拢无爱啦。啊，若讲哦，啊，诶，啊你若台湾哦？物件输送到美国去不用税金啊！我美国公司容易变倒的，啊变倒的吼，美国公司也无遐戆啦。伊就讲，哎、欸，哇嗨啦！台湾国际对外正常化，我给你保证，所有美国100大的公司工厂一定卖来台湾啦，设厂，因为设厂以后输送到美国去免税啦。所以我跟你讲吼，美国人。会愈来愈侪公司伫台湾设厂，我所知影已经足侪大公司知影咱即个故事以后，开始伫台湾找土地伫设厂啊。这是伊在等啥？咱成功的迄一天，因输送到美国的产品全部免税。啊，不要紧，你要免税可以，歹势哦。啊，我台湾民众爱甲你扣税，安尼好唔好？所以台湾哪会无钱？足侪钱的啦。啊，迄种台湾的工作机会啊，足多啦。咱都爱知影法律，你若不懂法律，你被欺负；你若知影法律，啥物人都无得欺负。小看唔对，小看唔对，咱就起来甲抗议。所以咱即马台湾民进党有组织一个叫中央政治局，这中央政治局种培养少年啊，互因读册，敢教。所以你咱鼓励你的囡仔，若只少年啊。大学毕业还是大学四年的，加入咱中央政治局内底，我亲身甲伊上课，我亲身甲伊教，即阵人来接受咱即个台湾民政的教育，后摆替咱台湾做代志，好唔啊？农民受骗啦，台湾乌白迄个口号嘛卖乌白化啦，会记咧。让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，就是咱现主席的诉求，现主席的。你甲美国的救赎，就是甲美国的协商，就拢安全照这条路。2010年9月7日，伫美国举行酒会以后，美国人甲你讲，甲你集合，甲你讲话。伊讲我美国已经，因为咱告美国嘛，吼、哦。甲2009年4月7日，高等法院了咱个上诉。伫2009年的这个叫做8月7日，即天非常的要紧，美国的国务院宣布。放弃抗辩权，什么叫放弃抗辩权？告诉，咱去告美，告这个对方，对方讲啊好啊，我不爱跟你辩啊，我放弃啊。放弃的意思是啥？原告所讲的拢总正确，伊才会放弃嘛。那若小讲唔对，伊就讲抗辩嘛。但是伊放弃抗辩权的意思是啥？你台湾民政府，你所提出的告诉是100%完完全全。正确，伊才会放弃嘛。啊，所以看到迄个放弃抗辩权，我就讲啊，咱赢定啦。啊，你欢喜无？我的证明伫咱的台湾最终地位第3级，但是拢英文的啦。哈、哦，你马上买等于做纪念啦。因为我无要搁印啊，我干那印2000本尔。迄本，互你惊惊顺顺。迄本就是咱台湾地位正常化的样本啦、啊。足简单，咱拢英文啦。我先跟你讲哦，但是我有相信，台湾民政府执政以后，咱要用英文渐渐让咱所有人来读英文。当然啦、啊，那照国际法，咱来先读啥日文啦、啊，哈、哦，因为是日本天皇嘛，所以念日文。但是英文咱可以给它列为第二国的外国语言。啊，那中国的迄、那个
中国话啊，咱甲列为大学毕业以后诶研究所诶外文系，袂歹，安尼好冇？所以你免烦恼啦，中国文化无啥好读啦，真正无啥好读啦，欺骗啊都啊假啦，啊你都唔知啊，啊即摆搁咧维护中华民国可怜呢，啊你唔通直接听听有无影，啊出去外国搁无影去啊？台湾人足奇怪呢，很奇怪呢。哦啊、所以呢，我就刚刚想讲哦，恁直接上课以后，后摆咱若有课，礼拜下到时的这节课，恁拢会当转来听课。我拢会甲你讲详细的进度，互你听，互你。啊，你转来的时阵哦，咱点半上课嘛，恁会当坐在后壁，会当知影咱的进度。我相信上满两年，近一年，台湾民主得到进款，好唔好？台湾，甲行啊行啊行入来，咱有风风雨雨不断，咱嘛唔知惊讲人别人甲咱安那批评。我会当甲各位讲，我的生活真简单，我甲阮太太生活非常简单，我们也没有应酬。我甲保证，我绝对无应酬。我逐工拢是坐咧电脑边啊，看册、写字、看文章。我的生活是足简单的，我不抽烟，我不喝酒。我也没有在外面去玩，所以你免烦恼。我绝对，我唔敢讲我没有缺点，但是呢，我相信阮太太嘛足清楚，我是绝对、绝绝对在人格上你免烦恼。啊，我嘛无要忘记，所以咱嘛无扣钱，就真简单啦、啊。我生活这么简单内底，你什么人要甲攻击拢无效啦。我为2002年的6月29日，我偷渡金门登来台湾，迄当阵我就。在那个金门的海岸边，我就已经选择过了。我若要活呢，我后世人，不是后世人啦，就是我下半辈子要替台湾所有人来打拼，让咱台湾走出来，好不好？到今日为止，我拢遵守诺言，我绝对生活非常的清楚。阮太太是当地人，阮太太伊的娘家。伊是邦桥人，啊，伊妈妈迄边是新庄人，拢是世居台湾的士绅。我才敢讲阿姐，因为啥呢？因为太太隐私我袂当敢讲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阮太太有伫咧呢，你要看无？要看无？啊，要看拍手。伤细声啦，阮太太伊讲伤细声啦，啊，伊徛伫后壁，系阮太太。所以。好啦，安尼安尼看到啦，佫徛较快起来。因为吼，阮太太台湾人啊，真古意吼，非常古意，古意的人啦吼。阿妈，阿妈，你妈妈呢？恁等下吼，下课有机会，隔身位边甲行过就看会到嘛，敢毋是？阮太太是台湾人，甲我同款，我那姓林啦，吼，啊，邦桥人，啊，恁家去想就好啊，吼。啊，世居啊，做台湾啊，正正刚刚的台湾人。但是呢，伫美国啊，伫国外啦，住超10年啊，啊，我算真好运啦吼，啊，会当拄到伊，啊，阮两个是算很相爱啦，吼，啊，才让来结婚，啊，我相信会当得到大家的祝福啦。啊，即讲到即个，算是私人的先放在边吼，我要阁讲一，就讲台湾民政府是安怎甲今日。有真侪人在甲咱抹黑，在甲咱迫害，足简单嘞。第一，这人为着伊个人的利益，伊台湾人真好，真好骗啊，真好欺负啊。伊是台湾的生活，会当未来地得到很多的好处啊。你卖讲啥，国民党当年伫咱台湾竖咱的领，扣咱的税，叫咱去做兵，迄都不对呢。啊，这不对嘞，这台湾人袂晓反抗呢，因为伊教育甲你讲哦。服兵役是国民应尽的义务，问题是我们不是他的国民呢。你若中华民国民，请你举手，无嘛？咱不是国民啊，我们当什么兵？啊，过来做兵是什么意思？在国际法里底，当兵就是效忠的问题啦。效忠啊，你对一个人，你效忠迄个国家呢？咱不是中华民国的人呢，咱是日本人呢，啊，效忠中华民国。第二世界大战轰炸台湾的是美国呢？啊！美国甲中华民国是同盟国呢，所以美国若是咱的敌人，中华民国都是咱的敌人，足简单嘛！这款理论，
不是讲理论啊，嘿，普通的 common sense 啊，足简单的啊。但台湾人不要想啊。当然啦、啊，迄当阵做兵喊话嘛，赶快嘛爱去啊。迄当阵戆戆的，嘛是赶快啊。啊，但是你也知道哦，做兵，这后摆，我有甲美国讲，你爱赔我。啊，若不爱赔，我就把你移送国际法庭。迄战争犯呢？所以呢，做三年哦，会赔较济啦。我跟你讲，哈，啊对对，会赔较济啦。啊，赔偌济我即下唔知影，但是哦，未予你失望啦，绝对未予你失望啦。啊，有人我伫咧啦，绝对替人大家人争取你的福利，安尼好唔好？我跟你讲，绝对未予你失望。若要甲美国判官司，我足内行的。我已经拢足清楚了嘛，你也看哦，打国际官司不是这么容易呢。国际法有一点呢，国家免诉，就是国家免宏告。所以当时要告美国的，什么人嘛未看好讲，咱要告美国会成功？国家免诉吗？当时要告美国政府的时候，美国遐律师嘛惊到呢，哎、欸，够有可能？啊，国家免诉这条要哪闪？要哪闪？讲足简单的啦，你美国的宪法里有讲这点吗？美国是人权立国，哇！你跟你讲的嘛，啊，你违反人权，我就可以告你嘛。哦，啊有巧不？啊，你们给他拍手。所以我你告美国是用人权给告呢？哎、欸，啊人权在想看，啊对，这人权，我来想人权嘛。啊，来想这个，会做兵是提供的一个。啊，可能较深的是啥物？啊，最简单的嘛。你要求当时。当然免做兵，啊！琉球伊要出国，美国的军事政府爱发啥旅行证件给伊的 travel document 呢？啊！咱台湾无 travel document， 咱台湾是像中华民国的呢？啊！中华民国，咱都不是中华民国，那提中华民国护照，所以讲啊，用这点就好啊。所以讲美国较高嘞，啊高嘞，后壁来看足侪问题出来，是台湾的国际的问题啦，台湾的政府的问题啦。用人权做一个幌子啊，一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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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才救出来。啊，所以才判讲台湾人无国籍。啊，即嘛无国籍会使呢？即嘛咱过来要个要求啊，旅行证件。所以今年九月七八，伫美国人官方的安排之下，咱伫底下办一个酒会，同时办一个国际记者会，咱派人去参加就好。啊，安浪是就是宣布一寡诉求，啊，这诉求内容我较慢再甲你讲。伊唔卖去各方破坏伊，甲迄阵则甲各位讲，则头各位听，啊，互咱大家知影即款好的消息，咱就共同来欢喜，来甲美国唱声，安尼好唔好啊？食一世人，咱拢找迄个较大、较强的国家唱声。美国是全世界上强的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认为讲美国是全世界上弱的亚洲？上弱的哦，真系假？你上强的啦，对不对？上强的你举手，唔对嘛，拢举手嘛。所以咱会当甲美国呛声，咱是足大个，你知不知？安、啊、你欢喜无？各位，咱哦，若要宣战，当然唔能甲美国宣战啦，宣战咱会输啦。但这宣战啊，法律宣战，法理宣战，得个够啊。咱会当用伫法理上，咱徛一条，就美国惊咱就惊啥？要是我恁这阵人到底是当时读个正好的法律，来你教阮呛声，各位，咱台湾民政府，国免偌久，我甲你保证，伫全世界拢会有名啦，好唔？今日我要上到这个所在，等下咱的议长啊非常些精彩，我相信大家休一个十分钟哦，啊才开始。但是呢，我阁讲一摆。你的行李先准备好，但是等下三点半的时候，你的椅子桌要走起来顶悬。我已经讲过了，每一摆，那咱礼拜三点半就好天，你有看无？早起有落雨，落到密密麻麻有无？三点半就好天啦。天佑台湾，多谢各位，谢谢。请起立，起来，休困十分钟。